燕玲啊，你这学习太辛苦了，哥给你扒个层啊，层辛苦了。你们男人没一个好东西。阿丽呀，你这又被人退货了。要不你闹。你每回相亲回来不都这几句吗？这是怎么的了？这回是性格不合呀，还是八字相克呀？都不是，这回这个最过分了，说我长得有问题，怎么可能有问题呢？说了，我左边脸像花木兰，右边脸像李宇春，笑起来还像梁山好汉，怎么可能啊？我像梁山好汉，我多柔弱的一个弱女子啊！我，你笑一下，让我们听听，是条汉子，讨厌。我跟你们说吧，你们这群臭男人，你们看女人，你们就是看个壳。你可拉倒吧，你们女人也那样。上回相亲，你遇到那个矮冬瓜，你不也没同意吗？那我能同意吗？跟武大郎似的，我要跟他在一块儿，那不得影响我人品呢？阿丽啊，你这个长相啊，也只能替父从军了。这个勾引西门庆的事呢，你还交给别人吧啊。放心，在哪儿跌倒的，我就得在哪儿爬起来。听这话的意思，准备上韩国做整容是不是 ？Yes, you good. 你说吧。进。娘。阿丽啊。嗯。哎呀，怎么呢？听说你要整容啊？可不咋的，来正好。哎，娘，你帮我看看啊。你说我这眼睛，我是整成 ET 这么大呢，还是赵薇这么大呢？这 ET 那眼睛你能割下吗？也是啊。阿丽啊，你听我说啊，现在整容可能是风险挺高，因为好多人去整容啊，最后都变成毁容了。哎，妮儿，你觉得是憨豆的鼻子好看呢，还是杰克逊的鼻子好看呢？我个人比较喜欢憨豆。OK。阿丽，你想一想，你仔细想一下我说的话啊！你看你现在虽然不算漂亮，但起码看着还算顺眼。你说你万一整坏了，你后半生就毁了。宁儿，你说这大嘴唇子是舒淇这个好，还是金刚这个好？我不喜欢舒淇。这金刚。阿丽，你听我说，我什么意思呢？现在整容的部位啊，都非常容易脱落。你想，你以后喝咖啡的时候啊，鼻子掉咖啡里了，你又没发现，你把咖啡那个连鼻子就啊嘎全喝下去了。完，你上厕所的时候，突然发现自己拉出来个鼻子，你不得把自己吓个半死啊？不是阿丽，你听没听我说话呀？宁儿，我知道，你是怕我有危险。不过你放心，为了你啊，我决定了，我要去整容最发达的国家——韩国思密达。整套整容方案呢，我已经有了计划。你看。漂亮吗？阿丽，嗯，我知道，无论说什么都动摇不了你整容的决心。嗯，所以，我决定给你模拟一下整容手术的全过程，让你有个充分的心理准备。怎么模拟啊？这间屋子就是手术室。朴大夫已经在等你了。谁朴大夫啊？下面有请韩国著名整形专家朴泰贤先生。안녕하세요。朴大夫呢是韩国著名的整形专家，曾经被很多明星大腕做过整形手术啊。由于签了保密协议，具体是谁不能明说。这是名单。哎呦天哪，这他们都整过呀。这些整过型的明星呢有一个共同的特点，那就是全部死于车祸。那朴大夫是整的车祸前还是车祸后啊？죽으려는데밖에찔쭉가서어친구로야와헛구리야然后手指头就立正了。朴大夫的意思呢是车祸前啊。那还好。车祸前后都是他整的。我去、啊、放心啊，朴大夫呢不光是整形专家，他还在韩国最大的整形大学里做研究生导师。这位就是朴大夫带的高徒金大炳先生。哎 CEO 呀，那这么一看朴大夫挺资深的呀。是，好，阿丽请躺到手术台上。手哪呢？不是这，哎，不是，这就躺下了，安不安全呢，猫娘？放心吧。干什么？小大夫，你这是要干什么呀？啊，打草稿思密达。哎哎哎，
肖大夫，要不要一点音乐？我去慢点过。Are you this music? 为了让病人在手术过程中能够放松心情，我们会给放一些背景音乐。好。不是，等会儿，这俩大夫到底哪人呢？对不起，我给放错了，对不起啊。七连，好奇。铁公很多啊，先生，我你主导，我知道，我给什么的。干什么呀？这是？啊？不是，等会儿，老娘，不是说朴大夫吗？这怎么他主导呢？朴大夫呢是名师出高徒，金大炳先生呢手艺也非常的好。手艺好，他抖什么呀？哎呦，就啊，把那个瓦，就太紧张了，思密达。不是你，我过来就放松啊，放松，放松，思密达，放松，太紧张了啊，有考虑啊，哎，思密达，放松，哦，这是外国人啊，来。好了，什么的什么的，来，拉土塞，屋里有火当你嘞，西班牙马，又整个人男的，哎，西班牙这个主角，不是，你们干啥呢？谁还给我整容啊？不是西班牙马，哎，西班牙马，哎。我去过来难得哟，你的 this room， 我好放松，思密达。我的 this room， 啊 ，come on， 老娘，你干什么玩意儿呢？当当当当当。阿丽，手术非常成功，马上你就可以拆线了。西班牙嘛，哎，是被发现了，他那伴娘，太磕碜了，不是不，多像他，多像他呀，哎，毁了，完了，这出事儿，阿丽留下这个，走了。当你看到这张纸条的时候。我已经在飞往韩国的飞机上了，谢谢你们的好意，但为了我的爱情，我还是愿意赌一次。姐妮啊，阿丽为了你啊，都愿意承受这些东西，连挨一刀、疤痕，甚至毁容的危险，她都愿意承受啊。这是什么？这就是爱情，思密达啊！你为什么要这样？为什么？这么快就回来了，快留点。哎呀，手术成功了吗？啊！阿丽，千万别灰心，不管你变成什么样，我永远都是你的朋友。阿丽，你告诉我们是谁干的，我们给你报仇。报啥仇啊？我刚才一出门我就掉沟里了，你怎么把我卡的呀？阿丽，
榴莲。